您不是有一张卡要过期了吗？我拿那张卡给您买了一件新衣服，啊，你拿我卡给我买的新衣服？对呀、啊，这咋又多出了一张卡呢？啊，咋的？有人跟我抢活啊？没有。告诉你们啊，今天谁也别跟我抢，嘿嘿，我这儿有小票为证。妈，快看看是不是送你卡那个超市的小票？看看，我看看。哎呦，看来真是他拿着的。哎呦，还别说，还真是啊、嗯、啊！不过妈啥时候把卡给你的？妈，你看您不记得了，您不上周给我的吗？咋忘了呢？哎呦，你看看我呀，这记性，把那卡给我老姑娘了，我愣想不起来呀。对，看来妈妈是真老了，啥也记不住了，将来呀，还不得有那么一天，连我这帮儿女我都记不住了。妈，您看您说的。不会的啊、哦、妈妈在我心里啊永远是最年轻最漂亮的妈妈。对，妈，你看今儿这事儿，这么多事儿你都记住，肯定不会有那一天的啊。妈，我这记性还不如你好呢，我本来出去买菜的，到现在也没买回来。你看这孩子，你不刚买回来一兜吗？你看撂爪就忘吧，还不如你记性好呢。妈，要说这个记性最差的，我们家就属我了。我每次出门看见街坊邻居，街坊邻居总是问我：“钱世峰，你还知道你姓啥吧？”我说：“我不知道。”妈，妈，哎，你身体好着呢。嗯啊、哦，你看我啥时候骗过人呢？嗯，我一般骗人的时候别人都发现不了，但是您一眼就发现了，这说明啥？说明您聪明，您脑子好。对，您年轻呢啊。哦哎呀，这说明妈还年轻呢。对，年轻。哎呀，好好好，那个卡也找着了，老姑娘也把衣服给我买来了。是是，妈高兴，回屋试试。哎，好，谢谢啊。别说，哎，别说这色儿我真喜欢。哎，真好看。行了，行啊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这太好了。还是美丽太阳，小美丽了。哎呀。哎爸。这富翁大队友分量真足，我想买四桶，我怕拿不动。哎呀，我说那个爸呀，你哪来这么多钱呢？顺丰不是给过你妈一个超市的储值卡吗？今天晚上就过期了，我拿那个买来的，富翁大旅游。爸爸，卡是你找着的呀？啊，怎么说我找着的呢？不是，什么意思？什么劲的？那卡是你妈给我的，我妈给你的呀？啊！我还说我妈给我的呢。不是你妈不给我卡，我拿啥买这么多东西啊？爸爸，你买东西了？啊！我还买东西了呢。不是，你看你怎么不相信人？你看我这购物小票。爸爸，你有小票啊？啊！想票的，你们都吃啥了？你来晚了，怎么回事？来晚了，爸呀，啊，这招我们都使过了。对，对，爸，你不会撒谎的，别撒了，你不撒谎脸都红。谁说的？爸现在脸都紫了。谁说的？爸脸都肿了。谁说的？爸现在都快爆炸了。我这脖子上长个地雷是吧？不是顺风，你看我爸说的真不是撒谎、啊、你看这是不是？你给你妈那张卡，我一共买三桶，卡里还剩120。哎呦，这还真是，这张卡上有咱妈的名字。坏了坏了坏了，哎呦我天，那这不又出事了？完了，这要是知道这张卡在爸那儿，妈肯定以为自己老糊涂了呀。哎呦，不要乱不要乱不要乱，有你大姐夫呢。哎啊，有招了。什么招？这样，此时此刻咱们只能将计就计了。哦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啊，就是牺牲一个人。谁呀？你。啊，我明白了。虽然刚才我不在家，但我能想象得到咱们家发生了什么。孩子们，谢谢你们，
这是你们对你妈的一片良苦用心呐、啊。放心吧，今天这个事儿我兜着。纯爷们儿，不行啊。那一会儿你妈问我那三桶豆油我是拿啥钱买的？私房钱。停停，谁又藏私房钱了？爸爸。老饭头啊，老饭头啊，你胆儿肥了是不是？又开始藏私房钱了啊？知道应该咋办不？咋办？进屋，家法伺候。爸，小心。不要乱，送爸爸。我的老父亲，我最疼爱的人。孩子们，我冤呐。